听一下这个声音是怎么回事，像不像是齿轮打坏掉了？正常骑行没有问题，如果你用这个低速加力档的话，它就会出现这种情况。就是这种情况，有时候突然间猛地往前走一下，你以为是这个档没挂到位吗？你即使用手往后推着，它也有咔咔咔的声音。看了一下，这个档确实挂到位了，但是这个车子确实是有这种声音。我估计是里边齿轮有问题了。现在我们拆开看一下，拆这个叉丝包齿轮呢，大家都知道需要把两边半轴都给它拆掉。现在我们轮子拆掉，把这个刹车盘拆掉之后，现在开始把这个半轴给它用这个工具给它顶出来。好，现在这个半轴已经拆掉，现在我们开始去拆另一边。好，现在我们这边也是先把轮子拆掉，不知道大家发现没有，这个车子的这个结构好像跟其他车不是特别一样。我们发现这个半轴拆掉之后呢，这个轴承里边有一个油封，一般情况下我们这种车里边是没有油封的。大家看一下，你看这个半轴拿出来的时候，半轴上全是油。我记得好像很早的时候，这个三轮摩托车都是这样设计的，这个油封在这个半轴轴承的里边。好，现在我们这个两边半轴拆掉之后呢，电机也已经拆掉了。接着我们开始拆叉丝包，叉丝包刚拆了一颗螺丝，这个油就从里边漏出来了。应该不是叉丝包这个漏油的问题，应该这个车设计的和其他车不一样。我们现在把这个叉丝包拿掉就看出来了。看到没？这个叉丝包的齿轮是露在外边的。我估计经常修电动车的朋友们应该很少见这种情况，我也是第一次见。修了这么多车，我还头一次见这种齿轮在这个叉丝包外边露着。之前这个三轮摩托车上很多都是这样设计的。现在我们这个叉丝包已经打开，我们看一下里边是哪个齿轮的问题。检查了一下，这里边齿轮其实都很干净，也没有哪个打坏掉。我们看一下，这个是变档的低速齿轮。我们现在把这个齿轮拆出来看一下，这个卡簧拆掉之后，我们把这个齿轮，就是这个低速档齿轮，这个大的是这个低速档齿轮。仔细看了一下，也没有什么特别明显的磨损。把这个圆的扣上去，就是这个低速加力档。扣上去之后呢，也没看见明显的有问题，我感觉应该还是不到位的原因。那这个大家说怎么修呢？我发现如果把弹簧取下来之后，这个挂档的这个东西明显往里边要去好多，所以呢，我怀疑这个弹簧影响了这个挂档的形成。我现在把它切掉一节，试一下会不会好一点呢？大家有没有遇过这样的问题呢？不知道这样行不行？我们现在把这个齿轮给它装回去，看一下效果。根据我的观察，应该是可以的，但是不知道这个弹簧切掉一节会不会影响这个电动车的高速档位？到底行不行呢？我们只能把所有配件给它装回去，试过之后才知道。现在我们所有齿轮都已经装回去，把这个叉丝包给它安装好。好，这里边所有齿轮都已经装回去了，现在把叉丝包给它装回到车上。接着把这个电机给它安装回去。好，这个电机装好之后呢，我们把这个变档的加力线给它装上去。接下来把这个放出来的这个齿轮油从这个安装半轴的这个桥管这地方给它加进去。这个地方呢比较好加一点。好，现在油加进去之后，开始给它安装这个半轴。好，这个半轴和这个刹车轮子都给它装上了。现在我们这边也给它装上之后呢，我们就可以试一下，看这个问题我们有没有解决。好，到这里我们全部已经安装到位了。现在我们就看一下行不行。空载呢是没有问题的，我们现在上路试一下。正常高速档位没有问题，我们现在低速加力档好像也是正常的，没有发现有什么异响。低速没有问题，高速也是没有问题，问题完美解决。好，到这里已经结束了。大家觉得这个什么配件都没有换，收多少钱比较合适呢？